Hello，大家好，我是怡媛。华莱士终于出现在国际服的转盘上面了，我相信大家应该也是看到不少其他主播的单挑测试，但是我依然还是不喜欢看单挑测试报告的。我是觉得说你们这样子单挑有什么意义呢？还不如直接去拿模拟器来做测试。那么前阵子我有分享了一个实战报告，那有不少的观众说前面的几份报告都是不能参考的，因为那个人做低俗。OK， 其实后面的报告还是可以参考的，并且在这段期间，其实我也是收到了不少国服的玩家的反馈，是说到关于华莱士的到底好不好用。那其实华莱士的表现比我们想象中的还要更加一般，并没有我们想象中的那么强。或许是因为华莱士是一个新的体系，终极天赋嘛，再加上近期都没有一个特别强的步兵统帅，所以大家都寄予厚望了，都认为说华莱士应该是全新最强的步兵统帅，但事实上并非如此。我收到不少的反馈都是说，其实增加了华莱士跟没有增加华莱士是没有什么太大的差别的。OK， 首先如果你是用华莱士搭配流车的话，如果是在单挑上面其实是蛮强的，但我这边都特别注明说是单挑了，实际上在野战的时候是没有人会跟你单挑的，除非你是真的要去追击一些部队或者扫天之类的，你的报告或许会比较好看一点，但实际上如果你们要用于野战的话，还不如用 CP 搭配流车。我听到的第一个理由就是，如果你是用华莱士搭配流车的话，其实行军速度上面还不如用 CP 搭配流车。不过当我听到这玩家的反馈之后，我在想着，华莱士不是有增加行军速度吗？而且也增加不少，有 20%。后来才知道原来是因为 CP 它的天赋是辅助天赋，那当然辅助天赋会比较快一点，但也就是因为它使用辅助天赋的特性就是比较硬，然后速度会比较快一点，但实际上伤害可能还不如终极统帅，所以如果给我选择的话，其实我还会比较喜欢终极天赋，但是在战场上速度确实是很重要的。下一个原因也算是华莱士的致命伤啊，因为如果你用 CP 搭配流车的话就是双 AOE， 但是如果你用华莱士搭配流车就只有一个 AOE。相信在战场上的各位都知道 AOE 的重要性啊，不然为什么你们每一个搭配都有搭配个 AOE 统帅呢？是不是？甚至我还有看到更直接的观众就是说华莱士不好用所以大家真的对华莱士的期待太高了。那实际上华莱士到底好还是不好？如果你的队伍是已经拥有2队步兵了，比方说你是用流车搭配亚历山大，关羽搭配 CP， 想要稍微提升一点点的话，是可以用华莱士搭配流车，然后继续用关羽 CP 的，但是提升的幅度并不会这么夸张。华莱士的存在只是完整了终极体系，因为有终极天赋更加容易适配到流车，但也仅限于提升流车或者是其他的终极统帅而已。之前提供我报告的观众，其实他有试过其他的搭配啊，还有包括 CP 搭配华莱士，其实出来的结果也是一般般而已啊，没有想象中那么夸张。所以得出来的结果就是，如果你们想要用华莱士搭配流车的话是可以用的，但是如果你没有华莱士，想要继续用流车搭配亚历山大，其实依然是可以的，这个根据自己情况去调整就好了。就比方说，如果你现在不够精投的话，这样你也没有必要投资在华莱士上面，你可以先暂时使用流车搭配亚历山大。假设那么刚好你最近又没有什么战争，你的 KVK 已经结束的话，那其实我觉得你可以再等等。这段期间如果你们是在休息或者是刚结束的话，等到下一次报名 KVK 前置的时间匹配的时间，其实算起来你都已经可以等到新的工兵出现了。或许到那个时候你们可以看一下新的工兵他的技能怎么样啊，适不适合你啊，你有没有兴趣之类的，再决定要不要投资精投在华莱士上面。那为什么还是有一些玩家会想要投资精投在华莱士上面？主要是现在步兵真的没有的选择了。那假设你是老玩家的话，你依然还是可以使用关羽搭配 CP 的组合，然后流车搭配亚历山大嘛。但是如果你是新玩家，我相信你进入征服赛季的时候，你在犹豫着到底要不要去觉醒关羽。说实话的，如果拿华莱士跟关羽比较的话，华莱士确实是比关羽还要好一点点，唯一输的地方可能就是沉默的效果还有 AOE。最新的玩家会选择华莱士搭配流车，然后 CP 继续搭配亚历山大之类的。我们做一个假设啦，假设下一次推出新的步兵又是终极统帅的话怎么办？那你就可以用终极统帅搭配华莱士或者是流车嘛。但是现在关羽的处境就是在丢弃的边缘，你要用又不是，不要用又不是，你用的话他的报告又不是很好看，不用的话又有一点可惜浪费。我相信大多数玩家的关羽 CP 报告都是不好看的，
我相信，因为我自己的报告也是不好看的。所以就像我之前所说的，你可以依然保留着刘彻搭配亚历山大的组合，这个报告肯定是赚的。然后你 CP 就搭配华莱士，因为 CP 搭配华莱士这个组合呢，其实还算可以，不会太糟糕，至少比较起你用关羽搭配 CP 的时候，报告还要好看一点。再来一个比较重要的问题啊，就是你投资金投在华莱士上面的话，你可以使用多久？我相信大家都是担心这个问题啊，会不会我的金投资下去不值得？假设之后官方推出的步兵统帅全部都是坐骑伤害的统帅，其实华莱士依然是可以使用的。但是如果之后出的统帅是技能伤害统帅的话，很大可能华莱士在下一代就会被抛弃掉。当然这个只是限于新的玩家，因为新的玩家还没有拿到华莱士嘛，他有别的选择，可以选择最新的统帅去培养。但是如果你现在手头上已经是拥有华莱士的话，你就逼不得已只能继续用下去了。其实我们可以用排除法，下一次出现新的步兵统帅应该是朱芳，然后有一个野战统帅。假设是重击伤害统帅的话，你们肯定会保留着华莱士跟刘彻，因为你也不知道新的重击伤害统帅可以适配谁。假设是有 AOE 的话，就你就拿来搭配华莱士啊，搭配刘彻应该也是不错的。除了3位统帅之外，还有一个能够保留的应该就是 CP 了。但如果下一次推出的新步兵统帅不是重击统帅，而是技能伤害统帅，那就更应该要保留 CP。在前面我就已经说了，一位统帅是驻防，一位统帅是野战的，那你就肯定只能用 CP 搭配新的技能伤害统帅。至于刘彻要怎么选择呢？你要么就是继续使用华莱士搭配刘彻，又或者是刘彻搭配亚历山大。新的玩家刚进入征服赛季的时候，其实没有这么多金头，所以还是会选择刘彻搭配亚历山大。但是对于那些已经觉醒华莱士的玩家，其实依然还是可以使用华莱士搭配刘彻的。OK， 我们回去我第一个猜测，假设新的统帅真的是重击伤害统帅的话，那么你们就可以用 CP 搭配刘彻，然后另外一位新的重击伤害统帅可能可以搭配华莱士。那我个人猜测啦，因为这一次新出的步兵统帅呢都是没有 AOE， 下一次可能会有 AOE， 到时候你就用新的重击伤害统帅，包括有 AOE 的搭配华莱士。总的来说，我不能保证华莱士的寿命会很长，但是至少可以用到下一代为止。不管新出的步兵统帅它是终极统帅也好，还是技能统帅也好，都是可以使用的。那假设说是终极单体统帅的话，依然还是可以使用的。不过老实说，目前步兵统帅里面比较稳定的野战统帅也就真的只有刘彻跟 CP 而已。华莱士跟关羽真的是不太稳定啊，一个随时可能会被淘汰，另外一个又可有可无，你不一定要拿到它，你拿到它提升一点，还不如你用回原本的统帅，而且也不知道什么时候会被淘汰。最后总结，华莱士值不值得去觉醒？我觉得一般一般吧，不算是特别优秀，又不算是特别糟糕。但你现在步兵的统帅搭配来说的话，暂时还算是值得的。但是表现并没有像我们之前预料到的这么夸张，严格来讲还可以而已，不算特别厉害。最后再次声明，我这边只是个人的看法而已，还有你们看那些单挑报告，真的只是单挑报告。我在前面已经讲过了，华莱士的单挑报告是很强的，但是群体报告并不是这么好。至于各位有什么看法，可以在评论区给我知道。以上就是本期内容，我们下个影片再见。